民众从高楼拍下，狂风暴雨威力惊人。台风白海豚9日2度登陆中国浙江，每小时151公里强风及猛烈降雨，成为今年迄今登陆中国的最强台风。 杭州西湖突降暴雨，杀得游客措手不及，仿佛看到了白娘子大战法海的场面。游客一个个举着雨伞蹲在地上。白海豚上门还自带伴手礼，多名网友拍下自家窗户出现活章鱼、鲑鱼生鱼片，疑似是附近餐馆的食材，被强风给拍上窗，蔚为奇观。网友纷纷许愿，想要帝王蟹、红毛蟹、各种龙虾。 更有网友拍下震撼场景，洪水水位已淹到窗户一半，人在室内宛如置身大型水族馆，民宿秒变海景房。这一带呢，就是上海的徐家汇商圈，这边的路段是上海的一个交通要道。 白海豚余威周一持续影响上海、浙江、南京一带，但没发布停班停课通知。苦命上班族在通勤路上不知吃了多少苦，有在车站里直接脱鞋涉水的，有硬着头皮骑车，一群人互助抱团取暖的，还有像这位大哥惊险中炫技的。我看那个飘起来了，是不是？离我车来了，这边好，这边好，正在上班呢。 电梯淹了，大门碎了，上海网红打卡地标武康大楼街道淹成河流，打工人们哀叹命好苦，这班是非上不可吗？还有人讽刺，因为上班原因台风被取消，牛马们只能自求多福。还有人笑称充气小艇先买起来。 后期在它北上的过程当中呢，也会出现不亚于登陆点附近的极端强降雨。央视报道，强降雨范围11日波及山东、河南、安徽、江苏等地，到12日时，北京、天津也将受影响。白海豚在中国酿成严重灾损，复原要花的心力恐怕远超想象。3立新闻看韩报道。